家好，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“食四面风，讲五色话”。风是为东西南北四个方向吹来的，风的力头有强甲弱的差别。这句俗语的意思是讲，有才调面对各种风势，而且佫通知影运用各方面的资讯。这种人伫社会上就比较会生存。比在讲一个人会做生理，毋但是会讲话，佫会做人，性格嘛比人较活骨。拄到对头风的时阵，毋但袂去互风扇倒去，佫掠有美角，应用伫无同的场合。就像人讲的，见人讲人话，见鬼讲鬼话，配合场面来决定要做甚物款的行动。这有影是无简单的代志。交讲话、交做人，确实是做生理的脚效。咱不得不佩服这种人，有影有伊的一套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